戴夫，是你吗，戴夫？我在这儿还能见到你呀，好让我感动哦！我希望你没有感染哦。你锅先拿一下啊，量一下体温，宝宝。原来你有点谢顶啊。行，正常体温没有问题啊，直接进，想都不用想。把你那帽子戴上啊，你这地中海有点遮不住了，去吧。我今晚晚点去看你去啊。这真不容易，终于跟我邻居见面了。来 next， 小心点，别把人家头盖骨敲碎。不是，这特个迟缓和迟钝的反射是病毒的新症状啊！恭喜你们呐，今天有新武器了。但是我先不拿你们做测试，这边还有2个呢，我来看看。你先过来，来。我有一个新武器，你要不要来尝试一下呀？准备好了吗？哎呦！哎呦！他没有反应，他不太对，大梦老师。如果说这个你再没有反应，你就真的有点不太对了。男人可以说展现出他就是很抗揍、很抗锤、很有力量，但是这里一般人是会躲的。牛逼！Next， 什么负1900？你们怎么这 ？What happens if you find something? What will you do to me? 宝宝，刚刚你突然闯进我的眼帘，我承认我那一刻心动。宝宝，你这哪有症状啊，宝宝？你这哪有症状？来，咱们量一下小小的体温啊，正常。脉搏它脉搏是不是有点低呀？哎呦！你超强攻击性反射，你们这样啊？哼，你烦人！你进去吧，上来给我一大逼斗，疼死我了！疼死我了！这他哥这个臭不要脸的东西。Next survivor 。来，你说来，来，你说来，我信你。你刚才抽我一逼斗，你怎么说呀？啊，你抽我一逼斗，你先，哎呀，我还说你现在不抽了，你还抽，你还抽你啊？你再抽，进去吧。Please don't do this. 铁锤在手，我们天下哪有？完成了一个什么成就？当头一棒！